有请节目主持人赵传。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谢谢大家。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我们的节目的老师，算爱研习社的主理人陆琪陆老师，欢迎陆老师啊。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寇乃馨寇老师，欢迎寇老师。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，欢迎涂老师。了解今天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他是个暖男，但总是对其他女孩特别好，甚至和前女友联系。这种性格让我非常的反感。我只是把他们当作朋友，我觉得有时候是他想多了。我们对未来的规划完全背道而驰。我想去大城市打拼，过更好的生活。他只想回乡下盖几间房子，过安稳的日子。我们这样下去是没有结果的。我们毕竟是有感情基础的，怎么能说分手就分手？难道他就不能迁就我一次？我们现在天天吵架，他总像个长不大的孩子，每次都要我去哄他。我原以为熬个几年，等他成熟了就好了，但现在我真的累了，我们还是算了吧。到底是小男人是男人还是大男人？咱们一会儿听老师们的分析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小贾，22岁，来自四川，个体；女嘉宾小王，23岁，来自四川，个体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怎么认识的？我俩是大学同学，但不在一个班儿。然后我比他大一届，我俩有共同的朋友，然后也经常在一块儿玩儿。然后后来就慢慢的两人就在一起了。当时我俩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对我还是挺关心，然后也挺贴的。就后来就慢慢发现他特别的像一个小孩子，就永远长不大那种。而且还有就是他特别不会处理男女关系。他还甚至和他前女友联系。那我和我前女友联系，那我现在也把我前女友删了，就为了讨你高兴。就当时我俩刚在一起没多久的时候，他前女友从外地回来，然后就约他一起出去玩，他也特别老实，然后也跟我说了这件事。然后我就觉得我俩在一起，我信任你，我相信你们没有什么，然后我就同意他们出去了。然后出去过后了，我到不是他们俩出去玩还是？那我出去的时候我把他带上了，我就因为怕他怀疑我们俩有什么。你带着你的前女友和现女友一起出去？因为当时我前女友从外地回来嘛，然后很久没有见，就要我们出去玩。然后我就为了证明自己清白，我就把他带上的。仨人？对，他就带着我一起去陪他的前女友。然后当时他俩坐在前面就聊天嘛，聊得特别的开心，然后把我一个人远远的甩在后面。就我们俩就出去一起逛街呀，然后还有爬山，然后骑自行车这些。当时我就去了过后，他前女友就说了一句，就刚还没有爬到半山腰的时候，他前女友就说，哎，咱不想爬了，我们下山吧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说我还想爬，对吧？然后我的男朋友他就依着他的前女友，咱不爬了吧，下山吧。那个时候因为在爬山的时候，他都已经开始在生气了嘛。然后他生气了，然后他还自己一个人跑了。就是我现女友嘛。关系还挺复杂。就是我然后他一个人跑了，然后我看着他生气了，我就去追他，然后把他追回来了。那个时候因为好心情都被破坏了嘛，也不想再接着往上面爬。然后就在对，你知道我已经生气了。那后来呢？下山过后又干嘛去了？你前女友说咱们就去骑自行车吧。你不是喜欢骑自行车吗？我是喜欢。那这个他前女友就故意不让我开心似的，也是跟我就骑得特别开心的时候，他说哎我不想骑自行车了，咱回去吧。我男朋友呢，他就说那咱不骑了吧，回去吧，就特别依着他的前女友。当时骑车骑到一半的时候，他说他想要走到某个特别远的地方去骑，然后我就觉得刚才都还爬到半山腰了嘛，就爬了挺远的，然后体力不支了，他要是骑过去，他们俩肯定没有力气回来，然后我就说从中途折回去。反正就因为这件事，我就觉得他特别依他的前女友，然后回来过后，
我就和他大吵了一架，我就让他当着我的面就和他前女友也就断了关系，然后断了关系。不是当着你的面怎么跟前女友断关系？就是我特好奇。就直接给我前女友发了一个短信啊，然后就是说特别长的那种短信，就是说我们还是不要再联系，因为我现在女朋友会生气什么什么什么的。不是你说这么多干嘛呀？就是想让她高兴嘛。还特别长的短信。就是想要她高兴。你高兴吗，姑娘？当时？我不高兴，我就只希望他简单的就说一句我们不联系了。我跟我那个前女友嘛，当时是朋友嘛，也是很好的朋友，然后我们俩也有比较多的共同爱好。那你们俩为啥散了呢？当时我本来就不喜欢他，然后那个时候因为那个时候还在大学嘛，然后大学总需要一段恋情的嘛，然后所以就散了嘛。行，小 Z。然后后来就是我俩有一个共同的朋友，以前关系也挺不错的，就见面还会打招呼，笑嘻嘻的。然后后来那个女孩对我特别不友好，要不就是给我翻白眼，要不就是瞪我。然后我给她说，她说是我自己想多了。然后有一次走廊有这么宽，然后我就在这边的，然后她那个妹子就直接过来撞我，就把我往墙上撞。为什么呀？我就觉得那个女孩有点是喜欢他，然后我就给她说了，她不相信我。那我觉得我是不该相信啊。那个时候你看走廊本来也不宽嘛，然后两个人。可是我是你女朋友啊，就不管我说什么，你都应该相信我啊。是，我是该相信你，但不就是不小心撞了一下嘛，我就觉得没什么嘛。他非要觉得那件事有多大。那后来呢？后来你兄弟不是过生日嘛，然后他也把我带上过我也看见那个女孩也在场，他兄弟就说，哎，我们一起上桌打麻将吧，然后我就上去了，然后那个女孩结果看见我上桌就特别不开心，就给他兄弟说，哎，你把他赶下去了吧，我不想和他在一个桌上。人家也不是这样给我说的，人家只是说我们去那桌玩能够开心一些，因为他们当时有几桌人嘛，他在那张桌子上的人都不熟。全是陌生人，然后我让他在那边那张桌子上去，那边都是熟人，让能够玩得更尽兴。可是我跟你说，那个女孩也经常欺负我呀，然后你不帮我也就算了，她就直接把我从桌子上给拽下来了。那我后来也给你道歉了。你道歉了呢？还有一个女生也是。还有个女生。还有一个女生就是喜欢他的，她后来就有一次我俩在一起去逛超市的时候，她就那个女生看见我俩在一起，然后就特别不开心，把他拉这一边，就质问他，就是说，哎，你不是说你不和其他人在一起吗？你怎么和他在一起了？我听着肯定就不高兴，我就问他，我说他为啥要说这样的话？他就跟我说那个女孩以前就追过他，然后我就说追过你的话，那你以后就不要再和他联系了。我说你不能够再给其他女生有什么机会的，对吧？那我就觉得没给他机会啊，他当时你还没有给吗？你自己说后来我们俩约会的时候你干嘛了？我们俩约会的时候，人家就给你打电话，给你发 QQ， 让你给他去这去那给他买东西，你没买吗？你买了你还背着我买的好吗？我们俩作为朋友关系，我给他买一点东西没错吧？然后可是我说他喜欢你啊，你就不应该给他买。我们把这件事儿慢一点啊。你们俩在约会，对，一个普通的女生打了个电话让你买东西，你就去买了。那个女生重要还是女朋友重要？买啊，我们。你什么时候去的？等我们俩约会完了，然后我回学校的时候顺便带上的。那这个性质又变了。而且他是背着我买的。对，我不是怕你生气嘛，我要。你知道他生气啊？哦，对，我就是怕他生气。然后你还敢买？因为我就是怕他生气，所以我才背着他。我就觉得他特别像个小男孩，然后我就比他提前毕业了，对吧？然后我就说我要去成都和朋友一起去成都发展一下，然后他也死活不让我去，然后我俩就因为这个事也经常吵架，然后后来他也毕业了，就是他非得让我回南充，然后我就非得让他来成都，然后因为这件事吵架过后，我发现他还和他前女友在联系。那个时候是因为我们俩吵架也吵得比较厉害，然后我心里特别郁闷，想找个人来说一下。你找你兄弟不行吗？你非得找你前女友，而且我当时也说过你和前女友联系，我就和你分手的。那我找我兄弟，他们这样给我说的，兄弟也没关系，换个女朋友吧。这种话我能听吗？然后我就去，我想找个人。你是没听，但是你去实践去了。没有，我没有实践。然后我就想找个人能够理解我的人嘛。那你前女友是怎么理解你的？你跟我们分享一下。因为我跟她的共同话题比较多嘛，然后我们俩就比较了解对方嘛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她能够理解我当时的心情。他理解你，那你跟他去啊？那你还和我在一起干嘛？
那后来我怎么办的？他生气，我当时手上所有的东西全部放下，然后直接买了张车票到成都去陪他，去给他道歉嘛，然后这些。然后到了成都之后，我连自己在南充的一份工作都扔了，就为了在成都去陪他，去哄他。就当时这件事，我其实也挺感动的。他就是把南充所有的事都辞了，就过来给我赔礼道歉，然后在我面前就哭得像个小孩子似的。然后当时我一心软，然后我俩就继续留在成都打拼了。然后就留在成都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我和他更加不合适。我想的呢就是努力打拼。就过更好的生活，他想的就是，哎，咱俩回南充吧，就修一栋小房子，咱俩过着世外桃源的生活，就和我完全就想的完全不一样。当时他跟朋友开了一个店，盈利挺好的，然后我看他每天忙得饭都吃不上，我就在成都之前找了2个工作，然后后来都辞了，就因为担心他。然后每天给他做饭、打扫卫生、照顾他的起居。然后他每天晚上想吃水果，我跑多远去给他买水果，然后买回来我把水果洗了、皮包好了送到他嘴边，但他就觉得我不好，他天天骂我。然后后来我就挺生气，后来吵了一架。我就觉得男生应该出去打拼啊。等于他在家里伺候你，你不满意了是吧？我不需要他一个人为我做完所有的事情，我就是希望我俩都在外面一起努力的工作，然后一起回来做家务这些。而且他自己不想出去工作也就算了，他还特别的限制我。就我每一次出去应酬见客户的时候，他1、2分钟就给你打一个电话，就一直给我打。你担心我，你得有一个度啊！而且我也给你说了，我现在是出去谈生意，对吧？那你当时还要喝酒？你还一直给我打电话问我，哎，有几个人，男的女的？我就觉得特别烦，你特别让我根本就不能和客户一起在谈生意，好吗？主持人，当时他大晚上陪客户喝酒。然后我就特别担心他安全，他一个人喝醉了多危险。这主持人我可以解释一下，他说我喝醉了，我一次都没有喝醉过。因为出去谈生意的话，我觉得大家喝酒都会有一个度啊，我从来也没有喝醉过，好吗？那当时在今年过年的时候，我父母就跟他提了我们订婚的事。刚说完没有多久，大概过了1、2个月，他跟我说他要去上海了，然后我心里就特别不是滋味，都说好了要订婚了，你今年还要走，凭什么？可是订婚这个事当然是过年的时候你父母自己说的呀，我没有明确表态，行吗？而且我俩。那当时我们都说了要订婚了，那你今年走是什么意思？今年走去上海这个事，老师给我说的，就是上海有一家创意生活体验一体店要筹备嘛，就是介绍我过去，我就觉得对我自己未来的发展肯定很有大前途啊。然后我俩打拼过几年，然后再回南充不好吗？当时去成都我都不让你去，现在你还要跑得更远了，上海人也多，那你跟着别人跑了，那我多委屈。那我会和人家跑吗？我不是每一次都让你特别的放心吗？每一次出去什么行程什么都给你报备。然后前几天的时候，我们回家就是请了一些朋友来家里做客，然后当时我就忘了关火了在厨房里，然后当我回去的时候，突然砰的一下就着火了嘛，然后火也直接往天花板上冲，我当时整个人都吓懵了，吓傻了，我就一直喊他，他就一直都没有过来，然后兄弟朋友都过来帮我把火扑灭了。我出去的时候，我竟然看见他坐在沙发上玩手机，还在打游戏，我当时就特别的心寒，然后我就说。我真的和你过不下去了，他这个时候才给我回了一句话，他说我现在火气很大，我不想管你。那个时候你说我没有去看你，当时主持人你知道吗？火刚烧起来的时候确实挺大，整个厨房瞬间就亮了。然后我急急忙忙的跑到客厅去看，因为当时我们朋友挺多的，4、5个，我的位置就比较远，我的朋友们就先到了厨房门口，把厨房都给堵着了，我就进不去。然后有2个人在帮他打理那个火势，然后我就站在外边看，然后我看见他确实也没有什么伤，才回去坐下的，才放心的。那我当然是没有什么伤，但是我被吓着了呀，你就不能安慰一下我吗？但我们两个在吵架。我们平时俩吵架，我让着你也就算了，这一次我都已经要出事了，你还这个样子，然后就这个样子，然后我就觉得他特别没有男人的一点担当。我想要有一个依靠，就也能够做个小女孩。那请问这次来的目的是什么呢？这来的目的就是我不想和他过了。不过了，分手是吧？对。就我觉得他真的就一直也长不大，走不到一起。现在还去上海吗？还是要去。要去。那我肯定不会同意他去的。他跟你没就男女朋友，你有什么资格不同意人家去啊，兄弟？因为我觉得他要跟我一起回家，然后过个小日子，然后带2孩子多温馨，我就真的不能容忍他的世界观。啊，不是，那你就放了他呗。
我不愿意放了，我真的不愿意放手。当时我们俩最艰难的时候。不是你怕他什么呀？你想走不就走了吗？你就从成都到上海呗。他会一直查你，就给你打无数个电话，还会真的跑到上海来找你。我在成都就是这样的。我就觉得就特别的限制我。我们俩当年最艰难的时候都度过了，我不觉得这是。你们俩当时最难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你能告诉我吗？就是当年我还在读大学的时候，我跟他异地恋，他去成都了嘛，每个周放假我都要去找他。车费都用了好几千，然后车票都有这么厚一摞。也就是说，这姑娘就是你的了，是吧？是。即使这姑娘不愿意跟你在一起，她也是你的了。其实我尊重她的想法，但我想尽力挽回。哦，行，有这句话还好办啊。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。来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男生啊，你整场都在辩解。你所有的辩解最后都会落在一个点上，就是我是为你好，我是为你着想，我是因为你才怎么样。极度自私的人才会用我是为你怎么样来解释自己的一切。那我为了哄他高兴，那我把我 QQ。你看现在句式还是一样对吗？我是为了哄他高兴，我是为了什么？没有，我说当时我为了哄他高兴，我把 QQ 列表里边所有的女性朋友全部给删除了。那你难道没有感觉到？你在做一些事情，比如说带着现女友和前女友去约会，这件事情是在伤害自己人吗？你肯定意识到，不然为什么人家要你带瓶水的时候你要偷偷摸摸呢？因为你能感觉到这种行为是在伤害人的，但是你依旧会做。你和他之间现在存在一个叫心理地位差。什么是心理地位差呢？就是感觉起来就你稍微高一点。你不管是你和他之间的感情的掌控啊，还是你的事业啊，都比他高一点。具有强烈心理地位差的人之间，有很多处理的方法。比如说，有的人是我努力，我超过你，是吧？还有的人是我可能确实也不太行，但我从别的地方来弥补这个心理地位差。也有，他用了一个方法，叫我把你拉低。我不许你去这个，我不许你去那个，我不许你干这个，我不许你干那个。我把你拉低了之后，哎，我跟你不就平了吗？不就没有这个心理地位差了吗？所以他说了一句话，说那个我跟你两个人最好就过个小日子，生几个小孩，怎么着。就如果两个人共同有这样的目标是没有问题，但基于你并不想这样，或者说你其实对于事业上面还有更大追求，他其实是。我不会让你去的，我死也不会让你去的，我怎么也不会让你去的。他是要把你拉回到他所能够掌控的那个范围之内，然后你依旧和他齐平的。所以究竟是好事还是坏事，你自己想想清楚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。我接着问女生哦，你到底喜欢他哪里呀？老师。老师。老师。你对老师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他有什么都会给我说。哦，包括跟你讲说咱一起去跟前女友爬山吧。对。是吗？觉得这样比较靠谱。对，至少不会花言巧语。哦，你刷新了我对老师这个词的定义。你不是说你们分手过了对吧？后来你又心软了，复合了，为什么心软？就他。就为我辞掉了他的工作嘛，然后就在我面前哭得像个小孩子一样。你觉得他看起来好老实，好可怜，好需要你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他哭了你就心软了？对。他每一次哭我都会心软。你不觉得他很懂得怎么对付你吗？我知道这种，所以我就以前也经常这样子说他，但我每一次还是会心软。我觉得台面上看你的条件好像比他优，但是在心理上来看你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我不觉得你老实我越听我就越不觉得你老实。如果我的记忆没有错的话，曾经你说过怕他生气，你是当着他的面传过很长的简讯给前女友说不联络了，对吧？对。后来重新在你们吵架的时候跟前女友联络的也是你，对吧？对。你明明知道那个在超市碰到那个女孩追你，而且你也拒绝别人的，对吧？
对。但是他把你拉到旁边去跟他讲话的时候，你也去了，对吧？你知道那个当面打招呼不理他，又把他撞到墙上那个女孩，其实对他是不友善的，对吧？我不知道啊，可能是不小心。那我请问你啊，你的每一个朋友叫你买水，你都买吗？基本上都答应了的。都会买，对吧？对。你的每个朋友叫你出去爬山或出去玩，你都去吗？我要有时间的话，当然会去。你的人生该有多忙啊！只要有电话打给你，对你有求你都必应，你忙不忙？我并不认为你真的很老实，因为你完全是知道该怎么讨女生开心的。你不是曾经把所有女生都删掉了吗？后来怎么又联络上的？可见你在删简讯、跟删微信，或者是拒绝跟那些女生联络这件事情，都是做给他看的。我没有办法觉得你很老实，所以我没有办法觉得你认为这个男人靠谱的原因是成立的。如果这个男人的优点只剩下老实，就算他真的老实好了，我也不劝你把爱情投资在这个人身上。我觉得这个人真老实，所以我想嫁给他。为什么要求这么低呢？只因为他老实，他老实我们颁张奖状给他好了，何必把你的人生颁给他呢？如果你只有老实，他只是因为你老实而跟你在一起，我求你不要妨碍人家发展事业，也别绑住人家一生吧。为什么老实人会做出不老实的事儿，但是又让旁人感觉到他老实呢？在于你而言，你为什么会觉得他老实，并不是说他的行为老实，是你觉得他还挺痴情。我问你啊，你见过他前女友吗？见过。她漂亮，你漂亮？她长得挺好看的。挺好看的。那个在路上撞你一下那女生？那个女生是属于小小可爱型。你也是小小可爱型吗？那个把你从麻将桌上那个蹬下来那女生怎么样？脸蛋都挺漂亮的。这3个女生跟她比哪个漂亮？当然她漂亮。真她漂亮？对呀。你要知道啊，当一个人想长期持有一件随时有可能失去的东西的时候，有些人会认为，既然我爱他，即便他留在我身边1天，我就好好保护他就是了，这是真诚的爱。还有一种人明明知道他随时有可能会失去，为了达到长期霸占他的目的，就要告诉他你没有那么可贵，你没有多么了不起。比如说他所有的行为都符合这个道理，我相信他是爱你的，只是他拥有你的这种方式有点不择手段。比如说他带你和前女友一起去爬山，我不相信他跟他前女友什么太多的暧昧，否则他也不会跟你那么痴情，来来往往的火车票那么多。他只是想告诉你，你并不是唯一选择，我还有人可以选择，我还有女人喜欢我。他想用这样的方式告诉你，你并没有那么珍贵，千万别傲气。当后来碰见那个把你撞到墙上的女生也好，麻将桌当中那个女生也罢，其实起到的都是同样的效果，就是告诉你有人追求我。然后现在不让你去上海也是同样的道理，他其实更多一种情况是为了要绑住你，是不要让你高飞。所以你看嘛，他这一系列的下面所有的方式，其实都是为了达到长期持有你。但是我们知道，一个真正爱你的人，他更多的会成全你，他会关心你飞得累不累，飞得远不远。但只有那种自私的人，才希望永远把你绑在自己的身边，并且告诉你，用一种什么样的方式告诉你，你不行。所以你就老老实实待在我身边吧。我说的没错吧？我觉得有问题。哪里有问题？你说给我听。因为我觉得我对他，起码他要求什么，那我就即使做不到，我也能够尽量去做到。现在一件很简单的事儿啊，你说你很爱他，对吗？对。我相信你很爱他，只是你爱他爱的有点自私。我即使能够自私，那我也是爱他。你自私也是爱，那我想请问，你的爱别人可不可以不要？可以。那不就是了吗？他现在就是要去上海，如果你爱他，你就跟他去上海呀。当时去成都我就已经妥协了。啊，所以你现在不愿意妥协了嘛？对不对？我现在想让他，你能跟他去上海吗？你能跟他去上海吗？不能。那你就别说你有那么爱他，
你觉得他爱你有几分，你自己心里非常清楚。我们作为旁观者，只能看到这个男人更多的一种方式，只是想占有你，而并不是想成全你。虽然说我们都是凡夫俗子，当真正自己所爱的人要离你远去，要追求更好价值的时候，我们也会不忍，我们也会不舍。但其实我们内心还是希望他好，并且如果对方向我们做出了一定妥协的时候，我们会为对方的这种妥协有一种感恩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很庆幸你去成都没有妥协，这次去上海也千万别妥协，因为你一旦在他面前妥协，你就会变得你不像你自己，最终变得像那3个女生一样，到最后而没有价值。明白吗？你之所以现在在他面前还有一丝吸引力，就是因为你的独立，你的追求，让他感觉抓不住你，但又特别想抓住你，才驱动着他一直这么去做。好吧，就这样。想明白了吗？其实早想明白了，只是做不出来，是吧？因为你做错的太多了，所以这姑娘要走也就走了。这姑娘留了那是你的福气，剩下的事就自己定嘛，人生是自己定的嘛。接下来一起进入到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。其实我也知道我这样自私的占有你是不对的，但其实我真的很爱你，每天为了你我可以担惊受怕，但是你也没有给我太多的安全感，所以我才想要一直把你留在我身边。我就觉得我每次能够妥协你，但你没有让我感觉到一点点安全感，所以我就特别的发自内心的痛苦。其实你要走的话，我能够理解。好，哎，小伙子最后一句话说的特别好，要走我能够理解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谢谢你们啊。来，请关门。最后他们到底怎么选择呢？门。我们的小花童。还是爱，还是爱。叔叔拿戒指。谢谢，谢谢啊。来，我们见证属于你们的浪漫吧，各位请见证。亮灯吧，回吧。好了，接下来了解下一对嘉宾，他们遭遇了怎样的困惑吧。各位请看。我们2个人都有过一段婚姻，后来我们认识以后，我觉得他就是我要找的那个人。想要跟他结婚，我的事业才刚刚起步，我觉得我们俩在一起的时间不太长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再相处一段时间。他肯定是对我感觉也挺好的，不然也不会答应我的求婚。但是后来他又反悔了。他现在有点太着急了，现在已经把手都伸到我的工作当中，搞得我现在工作都没办法正常开展了。我觉得别再拖了，现在大家都认为咱们是2口子。就把婚结了吧。我们结婚吧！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
男嘉宾张先生33岁，来自河北，自由职业；女嘉宾崔女士36岁，来自河北，个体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张先生是自由职业哈。对。这自由职业我们怎么理解呢？这个是以前是自由职业，现在私营企业工作。哦，现在私企工作。对啊，好。这认识多久了？有半年多了吧。哦，才半年多哈。对。小片里说你们曾经都有过婚姻是吧？对。这个是你想要娶的人，你现在还觉得不能嫁给他是吧？我觉得时间太短了。啊，那今天为什么来呢？主要我觉得吧，我不知道现在是真感情还是利益。所以呢，他还一直要求我要结婚。啊，怎么你会有这种感觉呢？我现在创业有2年多了。完了后呢，在今年初的时候，因为盘下一个新的店面需要装修，需要租金，这时候我非常紧张，还着车贷，还着房贷。我们俩聊起过这事儿，他借给我一笔钱。借给我钱之后呢，就麻烦就来了。过了没几天，他说他辞职了，然后来我店里，插手我的事儿，然后呢替我做主，让我的员工都认为他是老板了。那你现在说的这个在私企，就是在这个店里是吗？不是，是我以前工作单位，我现在还在原单位工作。他跟我说他辞职了。当时只是想接触一下他的工作，就是请了一段时间假。请假到他店里帮他管理是吗？并不是管理吧，就是说接触一下他那个工作环境，然后以后慢慢的融合进去。不是，那你要干嘛呢？就是说，我想我们结婚以后吧，我也把工作辞掉，我们共同经营这个店。你当时借给他钱的时候是说我入股，还是说我借钱给你？当时我也跟他说过，就是说把这钱投进去，就算我入股的。我来确定一下这事儿。他借给我钱的时候，他说有这个意向，他说我算是给你入股。我说我不行，不同意，因为我们2个之间时间太短了。我借你钱，我给你利息可以。他说我不要，他说我信得过你，我不要利息。那我也不同意你入股。最后呢，我给他写了一张借条给他了。他收了吗？收了。借条收了。对，收了。当初那个借条吧，他也不知道，我就拿回来以后，我就把那借条就撕掉了。那你以什么身份去？去的时候吧，是因为我们正在交往，以男朋友的身份去。你是以男朋友的身份去的？对。他不只是男朋友。我跟您说件事儿吧。然后前段时间呢，我们有一个员工，有一姑娘想要请假，并且呢，她说家里有事儿，想支8000块钱。人家就跟她说了，我不知道。过了1天，那姑娘过来找我了，她说姐，我请几天假，用8000块钱，我姐夫跟你说了吗？他说他都答应了，我这时候就傻了，我就晾这儿了，就这种事他都已经替我做主了。然后别人管我叫姐。为什么管他叫姐夫？我觉得肯定是他告诉别人的。是吗？我平时工作时间挺自由的，就是说下了班以后吧，平时去他们公司跟他们同事们，就是说特别熟悉了。熟悉以后呢，有那些员工啊，经常开玩笑似的，姐夫来了，姐夫来了，我也没反驳，因为我特别想跟他结婚，我也就没说什么。我特好奇的，这都无所谓哈，你凭什么就做主借一个员工8000块钱？因为那个孩子就跟我说，姐夫，我们家有点急事儿，姐没在这儿，那个打电话也打不通，他说明天要用钱，我说那什么吧，明天让你姐给你拿吧。那你跟他说了吗？我跟他说过这事儿，但是那人特别忙，可能忽略了。那你觉得那孩子可怜，你应该借给他，而不是用公司的名义让姐借呀？因为他公司扩建那会儿，我把那钱都已经都给了他了。都给了他了哈，所以我相信你肯定心里是受不了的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对任何人来说，有边界的人来说都不能接受。对。别人有这个想法吧，主要还源于他。前段时间呢。他说他们单位有事儿，然后每天跑来跑去，特别不方便。他说你看你最近也不忙，把你车借给我用用哈。你要有事儿的话，早晚上下班或者怎么样，我去接你或者送你。我想也行哈，最近我也没什么事儿，借就借吧，就借给他了。然后我们店里边那个人就看见了哈，说你怎么开着我姐的车呢？你知道他给别人什么话呀？都是一家人，谁开不是开呀？
你是觉得她已经是你老婆了是吧？不是说这么觉得吧，就是说两个人谈恋爱，这个没有太大的问题吧。哦，你跟她说过，或者说你跟她求过婚，说我要娶你吗？求过。她答应了？当时是答应了。哦。我跟您说说求婚这事儿。我们吧是在一个相亲群认识的。啊。认识的时候吧，肯定有很多朋友。年前有一个小聚会，说大家一起聚聚，快过年了。说行，这样我们都去。他呢提前就给大家打好招呼了，就说他今天可能要求婚怎么样，准备好的那个花儿啊、气球啊。等我去了之后，旁边很多人围着呢啊，这时候就不用说了吧，求婚现场啊，拿束花咔一来，特别尴尬，你知道吧？那我们才认识时间更短，特别想扭头就走，但是很多朋友都在那儿呢，我觉得我把他晾那儿好像也不太合适啊。就这样。但是我们私下说这事儿了，我说你觉得做的特别不合适。哦，你私下跟他说我不答应你是吧？对。私下说过吗？说过。就是他当着很多人的面他算同意了是吧？然后朋友散去之后，他私下里跟你说这不算数是吧？对。当时我也考虑到了，可能就是说时间有点太短。也就答应他慢慢的接触一段时间。哦。你们在这个过程里面相处的好吗？就抛开求婚这事儿，抛开他最后介入到你店里这个事儿来说，你们相处的好吗？我觉得不是特别好，因为中间吧还有一次处不到一起，大家分手了。啊，为什么分手？有一次吧，我们赶上周末做活动，他呢就周末休息，结果呢那天完了之后，客户说，咱们留下吃饭吧，回头聊聊下月的活动内容啊，怎么样。但是这时候我答应他跟他吃饭了，我觉得重中之重应该是客户。我就给他打个电话，我说今天不行，咱改天吧。啊，我这儿客户非得要一起吃饭，结果他就特别不高兴，电话里边说了我一顿啊，怎么样？你看你答应了又反悔了，怎么样？挂了之后，回头还是跟我闹，啊，你就觉得客户重要，对吧？你就觉得钱重要，你钻到钱眼里边去了，啊，你眼里边只有钱，怎么样？我就觉得特别无理。我说那咱们俩认识不一样，算了吧哈。分了吗？算是吧。分了多久啊？没多长时间，也就2个礼拜吧。啊，后来怎么又好了呢？我跟人道歉呗。哦，好吧。今天是谁要来？是我要来。我想让老师帮我断定一下，因为关于钱的问题，我说我还他，哪怕说我现在紧张，我把房子卖掉，然后把钱还给他，他不要。我当时就跟你说了，我借给你这笔钱，我就没打算让你还。不，你还是收了吧，对吧？为什么不让人还呢？结婚以后嘛，他的就是我的，我的就是他的。对，他要不嫁给你，这钱要还吗？这个怎么说呀？这个既然钱已经给出去了，因为我喜欢过他，那些钱根本就没打算要回来。就你不娶她，那钱你也不要是吗？对。哦，那还是收了吧，人家背这莫名其妙，等于现在你这段感情被这个债务给绑架了是吧？对。我认为是他可能说拿这些钱，现在感情也好，人也好，包括我的店面也好。我理解了啊。就这意思吧。方便问一下，你当初是什么原因离婚的吗？离婚就是因为我前妻比我小很多，生活方式不一样。你大概离婚多久之后碰到的这位女士？离婚3年多一点吧。当时遇见她那会儿，第一感觉就想跟她结婚。就是一种感觉，还是说我比较？就是当时的第一感觉就这样，一直到现在。这个如果他不这么极端的话，你们相处里面你会觉得有问题吗？说实话，我们认识这个半年多吧，然后他对我帮助关于钱的事儿，我比较感激他。平时的交往呢也还好，比较能照顾人，但是有的时候想法会有不一样。但是我又想，每个人跟每个人之间肯定存在差异。所以说。先通过了解吧。在此之前呢，我谈过一个男朋友，我们相处了大概不到2年，最后呢也是他另娶别人。但是我们才相处半年，我觉得时间太过于短了，而且现在把钱也加进来了。好吧，我要问的就这么多，老师们看看怎么办吧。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稍问一下，就是你借给他多少钱？15万。15万呢，有10万是他借给我的，然后呢有5万吧是他找他朋友
借给我的，但那5万我是付利息的。就这种。就他个人是10万，对吧？对。说实话，我一直在琢磨一个事儿，就是你为什么会那么着急？你能告诉我一下吗？因为现在吧，因为我老家是农村，农村老人年纪也大了，就是说因为有过一段婚姻，跟前妻有个孩子，就是说没在我这边，现在家里边老人挺着急的，也催我结婚，然后另一方面就是呢，他这儿吧，因为他工作原因，我也明白这个，他工作挺忙的。就是不，你说这个东西不成立，就是因为你现在所有做的举动，在我看来有一点不择手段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聚众逼迫他答应的求婚，那才几个月吧，是吧？认识才几个月吧？对。求婚的时候，对。然后在半年不到的时间，又是说你车借给我，然后我来给你当司机，然后又是跑到他们单位去确定自己的身份，然后说那个结婚之后，反正他的就是我的，我的就是他的。有点不择手段。我们正常人遇到，比如说我很喜欢你，我要追求你，如果你觉得太快了，好的，那我再陪伴你一段时间，我们定一个期限，比如说1年或1年半，是吧？我们定一个期限，或者说你觉得这笔钱已经给你造成很大压力了，好的，你把钱还给我也行，或者说我借条撕了嘛，我再写一张借条给我也行，就不会给对方造成很大压力。那你现在给我一个感觉是，你一直在给他制造一种一个叫既成事实，就是他身边所有的人都认知你是姐夫，都是他的男朋友或者老公，这既成事实。第二个是在造成他的愧疚感，有一个强烈的愧疚感在他心目中，然后逼迫他不得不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。但事实上这件事情正相反，把他推得更远啊。如果这件事情把你推得更远的话，你为什么要把这笔钱强加进去呢？到现在我最纠结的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说过了年以后，我提出来我见见你父母，或者你见见我们父母吧。一直到现在，我们2个没有见过双方父母的，就是。对，要我也不敢见。你知道这个是为什么吗？因为是这样的，当他的事业或者财富受到一定程度的挤压和危险的时候，他一定会对你产生警惕感。你跟他之间的人际关系没有到那一步呢，但你故意去模糊他，一步一步的去侵占该属于他的利益范围。我跟你还没怎么着呢，我的财产就你的财产了。我跟你还没怎么着呢，什么我的车就你的车了，大家还不是一回事儿？跟你还没怎么着呢，就要见爹妈，就要求婚了，你到底想怎样啊？是不是有什么目的啊？这个不是对你人品的质疑，而是对于你这个行为去侵占、挤压别人的一个独立生存空间的这么一个质疑。如果你没有办法去减少他的警惕心，如果你没有办法去把这个人际界限重新的确立起来，我们当然是要向你提出质疑的。不止他怀疑你，我也怀疑你。就这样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。我觉得有一件事情是比较残酷的，就是很多事儿一模一样的事情，如果是一个我喜欢的人做，你刚刚说的那些事儿桩桩件件都是甜蜜的。就是如果我很喜欢一个男的，他今天开车接送我说你的车就是我的车，其实我会觉得还蛮开心的。然后呢，他一直跟我讲说要见我的父母，我也会蛮开心的。我觉得你做的这些事情，如果是基于爱情，我并不觉得有错。但我担心的是，你现在很想娶的这个女人，万一她不够喜欢你，她就觉得这些事情都是压力，这些事情都在逼她，这些事情都别有用心。在刚刚你们2个人各自的陈述里面，我觉得你特别没有安全感。你用这些桩桩件件的这些方法，不管是父母也好，同事也好，车子也好，入股也好，都是用各种人事物的方法把它团团围住，以确保你们之间的关系是可以越来越稳固的。你知道吗？一个人的条件再好，再合你的要求，有一个条件不合就不行，就是如果他不爱你，就算他周围所有的朋友都投了赞成票，赞成你娶她，也没有办法逼她嫁给你，因为女主角才是你真正该关心的。我想问女生的是，假设是男友是1分，
确定要结婚的对象是10分，你觉得他跟你的关系现在从1到10大概在哪一个分的位置？5分吧。那我再问一个更直接的，如果不太喜欢是1分，很喜欢是10分，你对他的喜欢在几分？我觉得也是5分左右吧。所以对他来说，真的需要时间观察，因为他喜欢跟不喜欢，其实现在是在摇摆的。其实最根本的原因是，他还没有非常确定自己有特别爱你，所以他不会想要把心跟人生都交给你。那么只有2个办法，一个是更多好好的表现，看他会不会从5分到10分越来越喜欢你咯。另外一个方法就是，如果你真的着急，去找一个现在至少有8分以上喜欢你跟想嫁给你的女人，会更快一点。但如果你就是希望娶她，那么你就不能再做那些把她逼得更远的事儿，你得要让她更喜欢你，而不是更怕你、更戒备你、更防着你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这是你要想一想。好，谢谢寇老师啊。按道理来说，在你最需要帮助的时候，那15万对你来说应该是雪中送炭才是。是。但现在变成了趁火打劫，是吧？他是想以不清不楚的方式以退为进，达到自己的目的。你是想以清清楚楚的方式敬而远之，但又做不到完整的洁身自好。你明明知道他在步步紧逼，你不照样接受了那15万？你可以不接受的，哪届接不到？的确，这个男人在生活当中以种种不清不楚的方式来达到一种既定的事实，你也清楚。当你在众人的面前接受他求婚的时候，你的解释是不想让他难堪。还有别的原因吗？当然有，也不想自己难堪。同时，在这样的一个盛大的场面，有个男人如此隆重地向你求爱，除了尴尬之外，多少还是有点小虚荣的，有点小高兴的。除此之外，当他一步一步地侵占到你的生活当中的时候，你感觉到有压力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能够清清楚楚地跟他以普通朋友相称，拒绝他那15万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觉得这15万挺好用，至少不需要那么急着还，对吧？说白了，有的时候人是会在谎言中沉醉的，有的时候明明知道来势汹汹，但是你宁愿把它看成是镜花水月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也有问题。在我看来，你们2人都不坦荡。他找你，爱固然有爱，但爱的成分不多。他找你的目的，在我看来，第一，外形不错，有能力，再加上他又急于生孩子，对吧？而你呢，其实对他是不怎么满意的。但是对于他这种强烈的攻势，多多少少还是能够给这个年龄的你带来一些小浪漫吧，和一些小温暖吧。所以我觉得，如果2个人坦荡一点，婚姻就是婚姻，情感就是情感，而所谓的那些钱也好，虚荣也罢，没有一个人能够做到独善其身，每个人都会有点小虚荣。但是你得想清楚，你们都是有过一段婚姻的人，在面对下一段感情的时候，是不是应该清醒一点？如果你真正的能够做到独善其身和洁身自好，在那天你不愿意被他架在火上烤的那个求婚的现场，你就不能给他面子，也不能给自己面子，是你促成了舆论的开始的蔓延，让别人都感觉到你已经是嫂子。如果当时你能够非常坚决的不答应，我认为那才是真正对于自己和他的尊重。你不可能因为大家的面子，其实我告诉你，大家并不难堪，那都是些看客、看热闹的人。
如果你尊重自己，也尊重他，尊重彼此之间的情感，你当时心里是怎么想的，你就应该怎么做，就应该不答应。所以说，其实他就抓住了你这一点，就知道你要面子，然后才一步步把你陷入到今天。所以我建议你们，既然是第2次婚姻，别把那些花花肠子和手段放在这上面来，没任何意义。如果要是真爱他，作为一个男人，接受借条有什么不可以？我要不要他还是一回事儿，但是我帮助他那是另外一回事。但你非要把情和钱放在一块儿，你非要把婚姻绑架在你对他的这样的一些经济资助上，那只能说你自己内心不够自信，又或者不单纯。你没有自信说他会完全爱上你，所以你才用这些方式来作为筹码。60秒，只有60秒，黄金60秒，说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幸福是属于你们自己的。但如果走错了，悲伤也是属于你们自己的。就这样。男生有一点你想清楚，就是你为什么结婚，就什么样的女人适合我，为什么结婚，好吧？我倒觉得你这样啊，该收钱收钱，知道吗？干嘛这样？就你把钱收了，那是借条，就是借条的事。你问他收利息，我觉得都不为过，对吧？你补充协议，补充利息，先把这个事儿划干净，别黏黏糊糊黏糊在一起。女生，你真是一个事业为重的女性吗？还是那句话，当你的生活里出现一个巨爱你，你又巨爱的男人，你肯定不谈那客户了，跟那男人吃饭就比那客户重要。所以乃馨那个说的特别对嘛，真恋爱的时候买卖谈完了吃个饭，对不住啊，男朋友约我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别骗自己，人家不够爱你，兄弟，至少没那么爱你。好了，你们自己看着办吧啊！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60秒。其实认识你这半年呢，我心里特别高兴。这几年来，你也是我最喜欢的一个女人。当初那些钱我确实没打算让你还，因为第一面见你，我就是特别想跟你在一起，也想特别照顾你。去你的公司呢，也就是想慢慢的融入你这个工作当中，让你轻松一点。没想到给你造成这么大的困扰。谢谢你一直以来的照顾和帮助吧，我会尽快的还你。啊，谢谢两位哈，请回。来，请关门，请开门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。俩人都没出来啊，在这个舞台上算有一个了结。最希望了结的是那笔不知道是贷款、入股还是别的什么的钱。我希望两个人都能理性的把这件事情处理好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到伊贝诗爱情保鲜剂。来自万事达爱情保卫战专区的网友向涂老师提问说：“我男朋友真的是太爱玩了，没事儿就喜欢凑热闹，组织他那帮狐朋狗友聚会，我们俩几乎没有2人世界，每次出来玩都是一帮朋友。我现在特别迷茫，真不知道该不该跟。”男人往往喜欢带着你逃离喧嚣，关上门，两个人好好亲密的待着。所以你的男朋友不过是为了恋爱而恋爱，把你当成了一个摆设。好，谢谢涂老师。我们的节目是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药保湿伊贝诗、伊贝诗防晒霜冠名播出的。如果你想参与我们的节目，可以关注伊贝诗的官方微信，或者到伊贝诗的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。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感谢首席战略合作商古方红糖的大力支持。爱情保卫战由海伦凯勒眼镜大力支持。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。